你家厨房小的有点挤，觉得电费不断涨，别担心 ，Only 冰箱来帮你解决。今天我们要来替大家开箱 Only 魔术储藏195公升变频双门冰箱。这台专门为1到2人设计的冰箱，让你在拥挤的都市小宅中也能轻松完美享受每一天。现在越来越多人住小宅或喜欢开放式厨房 ，Only 冰箱的低调外形、超美型的隐藏式把手，直接虏获无数人的心，而且高134.5公分，宽54.5公分，超窄的机身设计，一丝一毫都不浪费居家空间。别看它外形小巧 ，Only 可是有魔术储藏神力，195公升超强容量，能放的东西比你想象的还要多。尤其现代人常逛 Costco， 又爱团购、网购冷冻食品，这样的大冷冻空间让你一次塞满美食，超级方便。这边还有门片置物架，可以拿来放冰棒和小包装冷冻食品，是不是非常 sweet？ 这款冰箱的收纳设计超级灵活，里面有可调玻璃层架、超大的蛋糕盒、披萨和汤锅，都能展现它的有容乃大和吞吐深度。最上面这层是大冰箱才有的多元收纳小空间。起司、奶油、优格、泡芙、吐司，通通都先放这一层。当然，维持湿度的蔬果保鲜室也一定要有。Only 冰箱小巧又不失性能，它搭载了智慧变频压缩机，能6小时内就把食材冷冻至最佳状态，加上有银离子抗菌技术，全面守护你和家人的健康。更重要的是，这台冰箱还通过了新制的节能1级认证，智慧型超节能模式，当温度足够低时，会自动进入节能模式，稳定维持温度又省电。就算是把冷冻空间加大了，还是比多数的冰箱更省电、更省钱。Only 魔术储藏195公升变频双门冰箱，不仅是最适合1到2人的美型小冰箱，还是大冷冻空间的节能高手。懂生活的你绝对会喜欢。